位老师是满着三名美女，坐在我的左右两边。现在能不能出一个难度大一点的？留身影，师者不顾，一代又代，一年又一年。感念师恩，代代相传。感念师恩，情满苍天。道一声，敬爱的老师，你们辛苦了。不该忘记的。感念师恩。泪水连连，感念师恩无法释怀。师恩是巍峨的高山，令人敬仰；师恩是浩瀚的海洋，无法估量；师恩是怀中的河蚌，含辛茹苦；师恩是燃烧的红烛，光照八方。是不是像我，就算受了冷漠？
生活，你是不是像我在整天忙着追求，追求。每一位同学未来都不是梦。这首祝福，这是祝福新年，我们的父母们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心，万事如意。祝福我们的每。Yeah.
Thank you.
招聘，去应聘，没想到那个人说什么，你长得还可以，就死要出个钱儿，然后把我给踢出来了。没想到他自己反弹到他自己桌上去了，然后我也出来了。还有一次，我正在站着，正在看着风景，然后有人说：“大哥，让让呗。”我说：“什么事啊？”他说：“不好意思，挡住手机信号了。”你说，我说这么没劲呢、啊？只要咱们胖子团结起来，未来就是咱们的。真的？你不知道小妹儿她像写上天赐给我的金色的马鞭。做人一杆杆，做人何惧家乡，豪气不偏言不一言，做人有苦有甜，善恶分开两边，都会梦到的明天。看天地荣耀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